好，那我们刚刚写完程式了哈，来程式我们秀出来了啊。可能我们刚刚讲说点位是空白的，零都是空白的。啊，我们要怎样做点位？可以，我们首先在寸动这个地方，我们刚才讲说寸动刚才有几个功能有没有？对，寸动功能怎么使用？就首先说，我先 servo on， 好，然后我用点位替换看一下，点位替换画面是这样子，现在的位置，你当想要替换的位置，你想替换的点位，对不对？现在因为它停了1号程式，是我们刚刚是用1号程式在做修改。那我们今天按程式列表，我们有个1号、2号程式。那我们刚刚是2号程式是空白，那我们把2号程式点出来。对，哦，没错，我们程式全部是空白的。那我们要怎么使用它？首先我们按回寸动，哦，很单纯啊 ，servo on 了嘛。那我们假设说我们不移，我们这个点就要，哦，我们把它列为其中一个点。那怎么用？接下来以后有没有？然后你把 P1 点出来，好。P11 啊 ，P11 在这边，然后程式是空白的嘛，现在的位置在这边，对，那你按点位替换，哦，它就整个移过来了，啊，就目前这个位置我 P11，你要不要？要，然后就点位储存，哦，就盖过去，所以你 P1 在你这个点位了，这样就已经盖过去了哦，系统里面它机体里面就已经直接盖过去了，所以你到时候按点位储存的时候，其实你自己要斟酌一下，这个点位是确定真的要还是不要，然后我们再移到下一个点。然后移的话就很简单了，就跟它寸动的能力这样，啊，可能这样子啊，我下来一点，好了吧？哦，这个点，哦，这个点不错，很喜欢啊 ，OK。然后我把1好，我第2点想移到这个位置，好，一样了，然后点位替换，然后储存，好 ，P11这个位置，然后第2点移到这个，然后第3个点就很简单，然后可能就是 S 移一下，上来，上来好了，好，这是你要的位置。好，要位置，然后再点位替换这边，好，因为还是空白的嘛，哈，然后再就点位替换，然后储存，好，这3点都进去了。我说过，你只要做完这些动作，你的点位全部都进去。那你要怎么验证？哈，你首先按主画面，哈，然后把你刚刚的2号程式叫出来，不一样了，有程式，那点位也有，那这样它就已经表示它整个程式都已经完整了，对，那要怎么跑？那我们先把速度放下来。好，试机的时候一定要放慢速度，要不然的话到时候撞了就完了。然后再来就是有没有 servo on 了嘛，好 on 起来，然后再启动。对，好，启动。好，我们再跑一次。好，我们刚才的位置是这样，好，3个点位的位置。对，那1号程式是刚刚嘛，好，我们再让它跑看。啊，很明显的位置不一样，因为点位不一样啊，再跑一次。好，2号程式跑一次3个人，所以我们刚刚这个是一个很基本的一个示范啊，它示范就是说我能够用我们事件开发的这套系统有没有，可以很简易的撰写一支位移程式，对，这样应该能够解决8、9成的问题。那这中间一些什么指令啊，什么 if 啊、len 啊什么的那些，就是还是也是可以用。对，其实原则上功能都是可以用，只是建不建议你使用而已。对，然后再来好，最后一个功能单点位移，单点位移在世界很重要，因为你有的事情想知道你的位移点到底对不对，对，你不可能你就放自动然后下去撞，对，那撞久了的话应该也撑不了多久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用单点位移来试试看看好，我们首先这样子，我们1号程式、2号程式嘛，好，我们这样一个，那这个声音不是发啦，这声音是我自己写的一个安全机制，说我现在去切换到程式哦。那就表示说，目前它的那个执行的程式里变成1号，因为每次2号，那我就切2号。对，那表示我现在就已经目前可以执行。你按start以后跑就是2号程式，所以这个很重要。到时候那让你就知道一下。那怎么做单点位移？首先我们按它，你看这边有 move M11嘛，对，那我就按这个呢，哦，它发alarm，为什么发alarm？因为我没有 servo on， 所以那怎么解除这个状态？那你就是要主画面。好，然后在警报这边，帮我看，然后 servo off， 好，那就清掉就好了，没事。对，然后主画面，然后我们再回到刚刚单点位移的地方。好，单点位移。那我们刚刚就说我们刚刚是2号程式嘛，好 ，OK。那我们在正常操作上，我们一定要 servo on。我不会让 servo on 的状态延续到这个画面，因为我一定会让你说你想要撞的时候，我就让你 servo。我刚刚做的那个就是顺便把 servo 给 off 掉，如果是 off 的话。如果 on 的话，我就 off 掉，然后这样就安全嘛。反正再大不了就回去清个警报。可是你不会说到时候莫名其妙按然后跑了，对。
然后再我们怎么跑？那 P11，好，那我们就跑。哦，有没有？哦，很快，很快，不行，放慢一点。好 ，P11，然后 P11好了，哦，刚刚位置，啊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说 P1这个点要不要？哎，不要再修就好，就用刚刚那个位置修改的部分的程式来改就好。对，然后 P12，就位置在这里。只是说整个单点位移在你们试机的时候，可以用这个画面来做操作。然后以上就是目前我们基本的整个界面的一些基本功能，这样子，目前有的。OK， 好，就这样。